其实下午睡觉的时候，醒了很多次，但每次都是惊醒。我醒来之后，发现你不在身边，就会想着你去哪儿了。等我慢慢想起来，你在门外，跟我在同一个屋子里的时候，我就会踏实很多，很快就可以再睡着。每天晚上我睡到一半。 起来的时候，无论你是在抱着我、抢我被子，哪怕把我的枕头拿走了，只要我看你在我身边，我就会特别有安全感。 老婆在，不怕。你知道他们叫什么吗？相守，喜欢吗？ 喜欢，不知道和这两只养起来有什么区别。我去一下书房。啊,啊。一个螃蟹名字能让你美成这样，生活幸福感真高啊！ 你们俩结婚那天，我不包红包了，直接定做一个巨型螃蟹玩偶送你，好吧？一言为定，绝不食言。来啦！啊，我过来看看你们，继续做吧，小月。 这刚买的，养这个我在行。你养过？养过，因为工作我就把它送人了，实在是没时间照顾它，总加班。 那你教我，我一会儿记下来。好啊，没问题。小玉，我去一趟卧室，你帮我招待一下客人。 回头我送你一阵。你在干嘛？查案子呀。我之前办案不能公开身份，我不是故意要隐瞒你啊，也不是想借着你的关系接近周家，我实在是没办法。 你知道两个人在一起最重要的是什么吗？真诚。我跟你在一起这么长时间，我连你真实身份都不知道，谈什么信任啊？对不起，小鱼，都是我的错。我最近一直给你打电话，给你发微信，你一直都不回我，我真的很担心你。你原谅我吧，好不好？ 干嘛？我查一下怎么养的，一会儿回头问，我才露馅了。 在忙吗？你想跟我聊医院的事情？是。虽然你妹妹的死还没有找到凶手，但我仍然怀疑，这一切的手笔都是周文川的，还有他的集资。我不想在家里谈这个事情。 什么呢？嗯、哦，我们在聊你的螃蟹，说香手蟹胆子小，想着做一个躲避屋。哦，对对对，这个躲避屋要有。你在打印什么？香手蟹的喂养攻略，我从网上找的，打印出来晚上看。嗯，我饿了，我给你做饭。 回去以后跟人家好好的，别老发脾气了。反正他要是再什么都不告诉我，真不要他。哼、嗯。那天你在医院见到的梅律师，是我的代理律师，也是周氏企业的法务部门负责人。梅律师，我对他有印象。他想认识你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让他直接联系你。好啊，那你随时来找我。 我母亲爱子心切，给你们造成了不小的麻烦。这次我回去想办法说服她，尽力配合你们的工作。谢谢你的配合、嗯。别放那个，放这个吧，这个好看。嗯、这个一会儿可以粘这儿，这红色好好看。嗯。 真好，这下他们就有家了，晚上就不会觉得黑了。你说螃蟹会吵架吗？应该会吧。那他们怎么和好？啊？ 不知道、啊，我给你科普一下，螃蟹如果吵架了呢，公的那一只就会对母的那一只说：“咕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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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嘟嘟。”你怎么知道的？我骗你的。啊，对了。 我和我妈说了，我们中秋回你家。我妈说中秋是家庭大节日，让我们提前回家住一天，就当提前过节了。好。嗯，这黄色也好看。 婆婆啊，婆婆，婆婆，醒醒，婆婆！外婆啊，外婆！哎，人娃娃啊！<laughs> 哎呀，外婆 <coughs>，好漂亮的姑娘啊！<coughs> 有人家了没有？ 嗯，哎，我有个大外孙子，哎，哎呦，我那大外孙子，哎，就是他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，哎，看得上不？看，看看,看。何止看得上啊，太喜欢了！哎呦，你可真有眼光啊！你出来，咱俩认识认识。 哎，认识认识去，认识认识去。外婆，我给你按摩好不好？哎，好好。哎，看来我注定是你老婆。外婆每次见到我，都想把我介绍给你。但外婆的心从来都不糊涂。你不是买菜去了吗？怎么回来了？我在路上看到有卖这个的，觉得挺可爱的，就买回来先让你们尝一尝。 这么多，你们慢慢包，慢慢吃。等你们吃完了，我和菜应该也就回来了。这些都吃完，晚饭都不要吃了。给你留多少？你们剩下的都给我就可以。嗯，那我去了。嗯。 是介绍呢吧？啊，要互相了解一下嘛。啊，怎么办？小陈呢、啊？你先说，你先说吧。我博士毕业，平时在研究所工作。啊、哦，学什么的？学化学的。啊，我是配音演员。哦。 配音演员啊，配音演员这个职业好啊，不然你给我一个微信或者手机号，我加你，我们交个朋友，普通朋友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刚到国内，还没来得及买国内号码。 那这样吧，我把我的家里的电话号码、手机号码、微信、邮箱和家庭住址都告诉你，这样你什么时候想找我，随时随地就都可以找到我了。哎，是，<laughs> 你大哥呀，忽然开窍了，<laughs> 是开窍了。您赶紧吃吧，老太太，您再不动筷子，大家都饿了。啊。 哦，对了，快吃吃，可都吃啊！姑娘吃，都吃吧。啊、你也吃啊！我吃啊。吃<好>来，外婆。哎呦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谢谢啊、哎，好，好，好，都吃都吃都吃啊。<laughs> 都睡了，都睡了。为什么记着机场说的话呀、啊？记性好。你都不会骗骗我吗？为什么要骗你啊？就说第一次见到我就觉得很特别之类的。这个是事实，我干嘛骗你、啊？<laughs> 你怎么进门不敲门啊？我能睡你们房间吗？刚才外面有奇怪的声音。啊、不能睡我们房间。我怕黑。怕黑也不能睡我们房间，你自己睡吧。我真不是装的、啊。好了，你们兄弟俩睡这儿，我出去睡。嗯 暑假和寒假加起来，只能来我家一周啊。啊？寒假短，没问题。暑假时间长，一个星期太短了。平时节假日不许来。那周末呢？不许来。 那病假呢？大哥，我其实心里难受。 说，想哭就哭吧。 外婆，哎，这么晚了，外面冷，你开窗做什么呀？哎呀，你这孩子，你身体不好，哎、你出来干什么呀？啊？哎呀，你看，今晚的月亮，这让我想起了。 你和小川出生的那天，生双胞胎不易呀、啊。你妈妈在产房里啊，待了一夜。我呢，在产房外面呢，整整守了一夜。 外婆，嗯，冷，我陪您回床上聊吧。哎哎，好，好。好外婆，嗯，我就在这儿，您睡着了，我再走。 赵生文呢？是个好人啊，到走了都没说，你不是他的女儿。